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前两天在这个知乎上看到有人提问，这个呼吸机为什么在咱们国内就没有得到普及呢？其实这个问题问的非常好。首先先不说我们国家，我们就说像美国吧。美国应该说是在世界上是属于呼吸机单一最大的一个市场。那美国的普及率怎么样呢？我们可以看一些图片。这些图片是几年前的老图片了，大概是有80%到85%的美国的睡眠呼吸暂停患者都没有得到过治疗，这是美国的情况。美国应该说是呼吸机的普及率算是全世界最好的了，但是它仍然有80%到85%的患者没有得到治疗。那这是为什么呢？首先我们从这个呼吸机本身这个产品的角度来看，有一定的障碍吧，因为这个戴一个面罩，戴一个头戴，这个是给人一种比较难以接受的状态，这个是它产品本身的问题。还有一个最关键的，其实就是整个老百姓的健康意识的情况，还有就是行业的整个发展的阶段也不一样。我给大家简单的说一下，就是美国的这个呼吸机行业的一个情况，这个涉及到一些社会发展跟一些国情方面的。比如说在美国有医院、保险公司、患者，还有一些行业协会组织甚至公司，这4个社会上的主体构成了一个闭环。我们一个一个说。在美国，首先很多时候保险里面的就有针对睡眠呼吸暂停的一个理赔设施、理赔的条款，而保险又分为联邦保险跟州地方保险，这2个保险基本上大多数美国人都要买，因为你在美国生活的话是没有保险是寸步难行。所以说这个保险你买了之后，如果说你检查出来有睡眠呼吸暂停，你马上去跟保险公司去说，他就会给你做一个理赔的一个流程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满足条件的话，就赠送你一个，就给你一个呼吸机。这是从保险公司的角度。另外，保险公司又大量的和医院和诊所有合作，而美国的医院有很多是私人医院、私人诊所，这些诊所为了拓展自己的业务，他也会不断的去宣传睡眠呼吸暂停这个疾病，包括呼吸机的治疗方法。我们可以在网上经常看到很多关于呼吸机的介绍，一些论文都是由医院有专家去写出来的，这个是医院。还有一个就是商家，美国的商家其实有时候跟医院是一体的，所以说这个时候大家都是愿意多宣传多推广。另外就是美国的一些行业协会，比如说像卡车司机协会、飞行员、航空公司的这些协会，因为考虑到自身的行业的发展以及自身的利益角度吧，他们也希望自身的员工、自身的会员更健康。你不可能说让卡车司机都已经有了这个问题了，白天犯困了，在高速公路上都出了事故了，然后你才去处理这个事故，这个成本是很高的。所以说呢，在国外，在美国的话，卡车司机协会他会定期给卡车司机做一些体检，针对睡眠呼吸暂停。如果有这个问题，你赶紧去解决去，赶紧弄个呼吸机，不然的话你没法上岗。他有自身的一个意愿。所以患者来讲呢，相对来说，因为在美国他有很多这种组织机构，他也会对自己健康有更高的要求。所以说在美国呢，保险公司会跟诊所有合作，诊所跟商家，然后又跟这种行业协会、这种社团组织是有合作。这样的话大家看上去都是为了自身的利益，那其实呢形成了一个共同利益。这样的话呢，相对来讲就更多人去知道这个问题，去推动这个事情，让大家所有人都去知道，引起重视。该买呼吸机买呼吸机，该配牙托、口腔矫治器就配口腔矫治器。这是美国的一个情况。那落实到我们中国这边的情况呢，我们国内的情况，首先呢，我们的社会组织发育不是太完全的，你没有这么多行业协会、工会组织。然后我们的医院呢是公立医院，公立医院呢睡眠呼吸暂停它不作为一个主流的科室，
它是隶属于耳鼻喉科、呼吸内科，顺便去抓一下这个项目啊。有的时候能抓住，有的时候他也无所谓，他也不会花太多的精力去宣传推广，因为医院是不能卖呼吸机的，医院不能靠这个直接赚钱，他只是推荐患者到相应的商家去赚钱，所以说医院的动力就不是特别强。也就是个别医生，因为这个东西跟医生的利益是挂钩的，所以说他有一定的动力，但医生又很忙，他没有那么多时间去写文章啊，或者是到处去宣传，这是我们国内的一个情况。然后商家是有这个动力，但是商家呢又存在一个问题是什么呢？就像现在各种短视频啦也好，文章也好，短视频的话，你作为商家你是不能乱发布医疗器械方面的广告的这种视频的，这也是个问题。然后现在好歹呢，就是我们的互联网还是有点发展，移动互联网使用起来很方便，大家通过手机端的视频、文章都可以看到这个睡眠呼吸暂停呼吸机的信息。你倒退10年，都不说20年，倒退10年，2013年的时候，你想找到这些信息都很难。现在相对来讲还是进步了很多，很多人还是知道睡眠呼吸暂停这个问题到底是怎么回事了。从患者角度来讲呢，其实也有人说这些现在大家健康意识觉醒了，其实总的来说健康意识还没有完全的觉醒，还是有很多人不知道这个事情，很多人还是觉得打呼噜就是睡得好，睡得香，打呼噜怎么会有问题呢？他会觉得呼吸机这不就是 ICU 里面用的吗？抢救人的呼吸机吗？我为什么要带这个东西呢？还是有很多人不知道，因为我们国家经济发展是极其不平衡的，东南沿海、东部地区、发达地区、长三角、珠三角、北上广，有一些人他是知道这个事情的，但是你推到内地18线小城市，睡眠呼吸暂停呼吸机什么东西啊？他也不知道。确实，现在移动互联网，大家人手一个手机都可以有，但是大家不愿意刷这种很枯燥的这种科学科普、医疗科普，所以说就是健康意识是最重要的问题。这个呢也要跟随这个社会发展，因为我们的社会目前来看呢，相对来讲连劳动法都没办法普及的地方。大家都在每天工作，房贷、车贷、996，工作上的各种 PUA， 大家还没来得及对自己健康引起重视，这是大多数人的一个常态。什么时候我们国家大家双休日都有时间了，大家工作强度不是那么大了，房贷压力、车贷压力没有那么的重了，这个健康意识会自然而然的会引起重视，全社会对人的权利越来越重视。健康意识这个自然会萌芽，自然会觉醒的，我是这么认为的。所以说这个道路还是挺坎坷的。你像我们这种商家做了大量的科普，其实就是让大家知道睡眠呼吸暂停，知道呼吸机，推动大家去健康意识不断去提高这个健康意识，提高对睡眠的一个认识。这是我们2016年成立以来一直在做的事情。我们是靠自己的专业跟科普的力量、科普的手段来让大家了解我们，从而信任我们的。所以说这个普及率远远达不到，即便在美国仍然都达不到，何况我们国家呢？如果我们能达到美国现在的水平，我认为已经算是非常的好了。好了，今天跟大家就聊到这里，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。